我们今天要来分享一下冲击起子机好用的一个小配件。各位朋友大家好，今天我们要来分享一下冲击起子机好用的一个小配件。这一支是我的冲击起子机，它的型号是 Makita 的 DTD171。我们今天要分享的配件就是戴在这个顶上的这个套子，它是扣在这个冲击起子机顶部的。它主要的用途就是要让你收纳螺丝的。一般像我们 DIY 的使用者的话，都不会使用到非常大量的螺丝。如果你的量比较大，可能你会使用腰带，然后配上钉带之类的，那你就可以装很多的螺丝。但对于一般的 DIY 使用者来说，有的时候只是要维修或者是拆卸几颗螺丝的时候，不会为了几颗螺丝特别去带上腰带，然后又再装上钉带，那就非常的麻烦。有的时候卸下来之后，那个螺丝是还要保留的，到时候装回去的时候还需要用到那些螺丝，所以我们螺丝呢，要不是就塞在口袋里面，上衣口袋、裤子口袋，如果你随手把螺丝往地下扔，到时候你还是得弯腰去把那些螺丝捡起来，所以操作上面就会相当的不方便。在这个之前呢，我也曾经买过像这种东西。它是这样子的，有点像护腕一样的，那它可以戴在这个手腕上面。戴在手腕上面之后，它这个地方它会有一条一条的，它就可以起到收纳螺丝的作用。有的是设计3条，有的是设计5条，你可以视你的需要买。越多条的话呢，收纳的空间就会越大。它这个一条一条里面呢，其实也就是强力的磁铁。示范一下给大家看，它这个螺丝就会吸附在这个上面，像这个样子。你螺丝卸下来之后，你就可以吸在这个手腕上面。上螺丝的时候，你可以先把螺丝吸在这个上面，你就不需要用手去拿着好几颗螺丝这样子。但是这种东西也是会有缺点，比如说有的时候就是1、2颗螺丝或2、3颗螺丝，又要为了这2、3颗螺丝呢，再去把这个手腕带给带起来，也是麻烦。第二个缺点就是台湾天气都比较热，特别是在工作的时候，又不一定有电风扇吹，还要再带上这个手腕带，多少呢都是不太舒服。后来看到有出这种产品，觉得应该蛮适合平常 DIY 使用，所以就买一个回来试看看。那这边也顺便跟各位朋友分享。一样的，在此之前，还是请各位朋友动一下手指哦，帮我按个赞。那我们现在就来测试一下这个东西，给各位看一下。这个东西的顶部这边就是一条的磁铁，如果你要上螺丝的时候呢，你就可以先把这个螺丝呢都先吸在这个上面。要使用的时候就拿一根，然后用一根，拿一根用一根，这样子就还蛮方便的。或者你在拆机器啊，比如说拆冷气的时候，是不是会转一些螺丝下来？转螺丝下来，你就不需要乱扔，也不需要放口袋，你就直接这样把它吸在这个上面。至于这个吸力的话，我个人是觉得还 OK， 但是没有说非常的强。这个手腕带它使用的是强力的磁铁，所以这个吸力感觉上是比较强的。这边我也拆开来看了一下，它的里面呢其实是像这样子的，一条像海绵的东西，然后上面是粘了2块的这个强力磁铁。其实有兴趣的朋友呢，可以利用这种原理，然后自制一个，弄在这个机器上面。我原本也是自制了一个，我是使用那一种奈米无痕胶带，因为那一种比较黏，然后就把那个圆形的那种强力磁铁粘在这个机器上面。因为我不想用强力胶或者是3秒胶之类，到时候拆下来会不好看，或甚至把这个机器外面的这个橡皮给粘坏掉，那样子是可以用的。但是用久了之后，那个奈米无痕胶带呢，它还是多少会脱落，或者是进了灰尘之后呢，它就容易不粘了，磁铁掉下来之类，就会有那样子的问题。这边这几种方法呢，就提供给各位做参考。像这种腕带，这种就比较便宜，可能就是几十块、100块。
像我现在用的这个套子呢，因为它是日本的，我找了一下市场上面呢，好像也没有出现类似的这种产品，只找到了日本这个，所以这个就稍微贵一点，可能就要几百块，而且市面上也不太好找。我到时候会把型号跟品牌放在说明栏，有兴趣的朋友可以自己去搜索。最后，我们再来介绍一下它这个安装方式。它的安装方式其实是夹扣在这个机身上面。如果要拆下来的话，就把这个两边搬开，因为它是塑胶的，所以它有一些弹性。把它两边搬开之后，它就可以这样子拿下来。上面这个是磁铁，下面这个本体都是塑胶。它这个里面呢，好像还有类似那种记忆海绵的东西，它就是可以让这个套子呢更服贴在这个机器的顶部，因为可能不同款式的机器在这个顶部的形状跟弧度啊设计会不太一样。另外，朋友在买的时候呢，最好确认一下你的机器是可以使用的，因为它这个塑胶的设计，它虽然是有一点范围。但是如果你太肥或者太瘦的，有可能不一定能扣得牢。像以木田来说的话 ，DTD 的171啊、172都可以使用。上面是写日本机种可以使用，那我不太确定像12伏的或其他能不能使用。如果各位有兴趣，可以跟卖家做确认。我个人是觉得这个磁铁呢，吸力可以再加强一点。这个侧面有这个洞洞的设计。就像在这个起子机旁边会有一些出风口，应该是要给这些出风口用的。我觉得它这个东西设计应该可以在旁边做一个收纳起子头的设计，因为有的时候呢，我们会喜欢用这个短的起子头，那在特殊的地方呢，可能会需要使用长的起子头。其实这个两边可以做一个起子头的设计，那会更理想。安装上去的方式呢，就是把这两边这样子塑胶的嘛，就稍微把它掰开来，它就可以贴到这个上面，这样子它就扣紧了，尽量把它压紧。那个有点像记忆海绵的呢，它就会服贴在这个顶部这样子。今天这个小配件呢，就跟各位分享到这边，我是觉得蛮实用也蛮好用的，就是贵了一点。如果喜欢我的影片，记得帮我按个赞，然后分享我的影片哦。我们下次见，拜拜。